在今天呢，东北季风在减热，各地气温在回升。今天白天呢，高温都有机会突破30度，来到31度的高温。好，提醒大家天气很热，今天出门要注意防晒，还要多喝水。来看到目前的天气，今天各地天气回温，其实早上温度也比昨天来得高。今天北部地区现在已经有21度了，往南走，台南、高雄24度左右。那在白天的时候，太阳露脸，温度还会再升高。今天最低温出现在新屋18.2度，也比昨天来了高了一些。好，来看到呢，目前其实全台各地的温度呢都大概在20度以上，就在外岛妈祖气温稍微低一些，大概16度。那今天天气我们透过云图来关心一下，可以看到在今天呢云层不太多，这些都是高空云层，那只有在东半部好迎风面有一些水汽，但是这个降雨也是比较零星的，大部分地区都是个白天太阳露脸的好天气。但是要留意的是，午后在中南部山区热力发展之下会有一些短暂雨的情形，所以中午过后如果在西半部的山区活动，记得带把伞。而至于说未来整个天气变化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先前影响我们的封面离开了，加上东北季风减弱，所以全台各地都会是一个稳定的天气。但是到了下周二，好，下周二天气会有些变化，主要下周一开始又有封面南下，到时候天气会变天。不过在周末的时候呢，其实各地都是蛮理想，很适合户外活动天气。如果有要计划一下的话，在这个周末假期可以呢先提前来看看，全台各地都会是一个好天气。而且今天天气状况提供给您，我们可以看到整个西半部地区今天都是多云到晴的好天气，温度有机会来到31度，好，降雨几率都是零。再来看到东半部地区，东半部呢有一些零星降雨，但是其实不太多，今天都是一个稳定的天气形态，偏东风带过来水汽有一些，在东半部19到27度，降雨几率10%。外岛的澎湖、金门、马祖都是理想的天气，那温度来说呢，也都是比昨天再高一些。不过要关心的，除了这个好天气之外，要留意的是空气品质。好，今天的橘色提醒包含了埔里、竹山还有斗六，现在空气品质比较不理想。那其他地区目前是普通的空气品质。不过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在中部地区是个不良，那高屏地区今天预报上的话，也都是个红色警示。所以今天空气品质整个西半部还是比较差一些。气象停看厅提供给大家了，今天东北季风在减弱，所以各地呢是回复到个多云到晴，气温上升的好天气。那高温有机会突破30度的高温，今天是蛮理想的。那整个周末假期也是晴朗的好天气，整个好天气能够维持到下周一的晚上，因为下周一晚上开始封面接近，周二再变天，所以接下来这几天呢，把握一下好天气，可以来计划一下。有任何的外出计划，注意是要防晒，要多喝水。